乌龟在大多数人的印象当中是一种很长寿的生物，以至于民间还有谚语说千年的王八万年的鬼。当然这种说法是很夸张了，乌龟如果真能够活上千年，那还不得成精了。但是网上却又流传着一个关于长寿龟的传说。传说在1965年，黄河里发现了一个比卡车还大的乌龟。1965年黄河巨龟事件是怎么回事？是骗人的还是真的？可能很多人都说不清，甚至有人说因为这事被中共刻意封锁。当时的报纸虽然有过报道，但现在都找不到了。当时的传闻是这样的，话说在1965年山西临县老黄河挖出来了一只三层楼那么高的巨龟，这件事被人们称之为黄河巨龟事件。这个事件在当时造成了很大的轰动，人们纷纷过去围观。之后结局有两个版本，第一就是坊间传闻巨龟被村民吃了，但吃了巨龟的村民无一例外全部惨死。第二就是中国的生物研究部门的人员无法解析黄河巨龟的来历，于是决定先将这只巨龟用绳子捆绑起来带到专家前来。然而第二日众人惊讶地发现原本被捆绑起来的巨龟消失不见了，谁也不知道哪去了。那这些传闻是真的吗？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这些传闻当然是假的。这些照片是出自日本2006年的电影《小小勇者卡美拉》，而照片就来自电影的这一段。这个照片本来就是日本一个电影里的场面，如今却被拿来当黄河巨龟的素材，真的不知道那些造谣的人都是怎么想的。天梯，你有没有在某个瞬间突然感觉这个世界好像并不真实，离奇的场景让你一切看起来更像是虚构的游戏？难道地球真的运行太久需要重启更新了吗？这段视频拍摄于2021年9月7日早上7点，地点位于中国沈阳，而无数人坚信这就是天梯。传说中连通仙界的天梯真的存在吗？让我们直接看原片。视频中一条很亮的光柱直插云霄，放大来看光柱下方甚至还有楼梯一样的形状，就像是从地面凭空出现了一条通往天界的天梯，并且还不停地散发出白色光芒，在云雾缭绕的衬托下仿佛真的能抵达传说中的仙界。但也有网友觉得该现象属于海市蜃楼的概率要更高一些，然而事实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随着事情的发酵，沈阳气象局很快便抵达现场求证。而根据气象专家的结论，当时沈阳混合上空确实出现了视频中的一幕，但却和网友的猜测有很大的出入。首先可以排除的是神话传说方面的猜测，虽然在道教佛教中都有关于仙界天庭的记载，但实际上仙界是不存在的。气象专家认为沈阳天梯奇观属于正常范围内的自然现象，其形成原理非常简单，由于当日云层较薄，水汽凝聚到一定的程度后，再经过阳光的照射，就能形成云层下方市民看到的罕见奇观。听上去虽然平平无奇，但形成的条件却非常的苛刻。首先是对当日气温湿度有很高的要求，其次光线的照射也要不偏不倚，所以真实情况其实是这个类似梯子的图案不过是大楼上窗户而已，再加上周围水汽大才出现这条形似天梯的光柱。盯着你的娃娃，一直盯着你看的玩具娃娃是怎么回事呢？有洋娃娃恐惧症的朋友慎入哦，让我们来看原片。
段视频我最早是在 YouTube Shorts 看到的，那时它留下了我难以磨灭的印象。在画面中，一个洋娃娃以一种异常诡异的方式呈现，它的嘴里长着两颗尖牙，看起来像是从恐怖电影中走出来的。更加令人不安的是，它的眼睛似乎一直在注视着镜头，无论你如何改变拍摄角度，它都毫不动摇地保持着那恍若有生命的目光。这种情境真的令人毛骨悚然，一度引发了无数关于它真实性的争论。而事实上，也确实有不少网友怀疑它是由活人假扮的。当然，也有一些网友大开脑洞，认为它是真正的超自然物品，就和鬼娃恰吉一样。这个洋娃娃到底是如何做到一直注视着镜头的呢？它真的具备生命吗？或者可能在其眼睛内藏有某种机关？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其实都不是，它的原理非常简单。仔细观察这段画面，你会发现洋娃娃的眼睛表面覆盖着一层透明的玻璃，而它的黑色眼仁实际上是凹陷的，形成了一种类似锥形的结构。正是由于这个特殊的结构，当你改变拍摄角度时，一部分眼仁会被眼眶遮挡，从而产生了它在斜视的错觉，仿佛一直在盯着你。这种光学巧妙设计并不罕见，我以前刷过一个兽装的视频，它的眼睛也是同一原理。至于这个洋娃娃的来源，我最终找到了答案，它实际上是艺术家 Julia Land 的作品，被命名为奥基婴儿。这是一种仿生娃娃，原作品中带有吸血鬼元素，因此你可以看到它的两颗小尖牙，以及装置番茄酱的奶瓶。这个作品充满了创意、神秘感，尽管它不是活的，但它成功地引起了观众的好奇和想象力。毕竟有些事情可能不需要超自然力量，就能给人带来令人毛骨悚然的体验。花瓶女孩，花瓶可以用来养花，可你见过花瓶里面养着美女的吗？就是那种没手没脚，只有一个脑袋，据说是完全靠喝牛奶活着的，长在花瓶里的人。上世纪90年代前后，就在中国这个国家可以看到这种长在花瓶里的姑娘。花瓶姑娘可以和观众交流，还可以唱出动听的歌曲，这实在太过于猎奇，导致许多人争先恐后的去看一眼神秘的花瓶姑娘。那么花瓶姑娘真的存在吗？这个前后左右，前后左右没有遮挡。咱们这个姑娘人是真的，不是电脑的，也不是机器人，也不是橡皮做的。真看不出来，真的是看不出来这个问题出在哪里。这个里面都是空的。它曾经风靡一时，为什么现在却消失了呢？让老王我为你们揭晓答案吧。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上世纪90年代的时候，网络还并不发达，手机电脑也都不智能，所以当时人们都被花瓶姑娘所骗了。我们先了解的就是花瓶姑娘主要生活在花瓶中，她们像鲜花一样，花瓶就是她们生命的寄托，一旦离开花瓶就会死，这简直令人匪夷所思。这情况明显并不符合生物学规律啊。那如果是假的，这么庞大的身体怎么能放到那么小的花瓶中的？有位博主窦小虎就揭秘了这个谜团，画面中能看到他做成了简易版的花瓶姑娘，无论是前后还是左右都看不到花瓶后面的女孩身体。其实做到这一点只需五步操作。第一步，脖子以下的位置用两面镜子以45度角摆放，大家看到花瓶后面空空如也的画面，其实是反射旁边的墙面。大家仔细看，后面有划痕，左边也有划痕，而且划痕都一模一样。第二步，刀具必须摆放得高一点，让大家以仰视角观看，否则很容易发现脖子下面的破绽。第三步，用装饰品将镜子中间和上下边缘位置遮挡住，避免看到镜子的两端。第四步，拉起警戒线，让观众可远观而不能近看。第五步，里面的美女只需要一直盘腿坐着，紧紧露出脑袋与大家互动即可。这下大家都知道真相了吧？关注我，以后都为大家揭秘这些网络上的
神秘世界。